This area is well. 要这样子是。
现磨的黑芝麻糊和陈皮红豆沙，入味啊！这感觉太好了。糖炒板栗，刚出锅的板栗，桂花糖炒板栗。他刚吃完饭，不要老等我骂你好不好？那你要喝叫姐姐给你倒啊，不好自己倒，不然咋吃？你有见过鸡蛋奶酪？你看看都对啊，好可爱。绿颜色的，这么大。那不脏了，不要让很脏了。啊，去厕所了。这是真的解你把眼睛蒙上啊。好血，喝得出来。喝不出来，是不是读不懂？
这谁冲？他摸有点冒险，不感觉快，而且他打不亮。我觉得哪样的好的，20块钱的茶水。20块钱的茶水。这么小的。这个好，你看这个它很好。啊，下次你真的好吃。洗手吗？这里可以洗一个。对，可以过来洗。
下午。你只要考虑不会开错，上面还。之前这里什么甜呀？对，我们找一个漂亮的分几刚才的。你看一下你那个。对，你没来过。对，就像家居这种感觉一样。你没来过，其实我和妈妈来过。
糖炒板栗，刚出锅的板栗，桂花糖炒板栗，又香又甜，热乎乎的板栗，配上不加糖的猪肘全吃。啊，丸子来了，放到这里啊，然后我要和哦呀，那个是斜对，俺来还是斜对啊。天天我们要是真好。安眠药吗？月嫂跟那个礼貌。我饿死。你们这样为什么啦？地上玩一下。他觉得你路线都在这儿。吃完了。再往上放，上面所以说能够下车就到了，打车的话2号线1站到，然后的19站1站到。我站这里。手机不好。还有什么好吃的？叫外公，我们走了。我觉得很难，它很难受。那你们挖这个啊？小美，狗狗给你抱抱好不好？狗狗要不要抱？高高要不要抱？高高，去抱高高，抱高高。
过来。不用。